意甲积分射手榜，尤文四连胜领跑 ，C 罗30天首登榜，但一数据略显尴尬。北京时间9月18日，意甲联赛第四轮比赛已经全部踢完，十场赛果如下：主队在前，国际米兰0-1帕尔马，那不勒斯1-0佛罗伦萨，弗洛西诺内0-5桑普多利亚，罗马2-2谢沃热那亚，1-0博洛尼亚，尤文图斯2-1萨索洛，乌迪内斯1-1都灵，恩波利0-1拉齐奥，卡利亚里1-1 AC 米兰，斯帕尔2-0亚特兰大。在最新的意甲积分榜上， C 罗所在的尤文图斯对本轮继续不败，成为了意甲联赛里唯一一支不败的球队，以四连胜领跑积分榜。在尤文的身后是3-1的斯帕尔和那不勒斯，他们依旧分列2-3位，萨索洛、桑普多利亚和佛罗伦萨分别排在4-6位，拉齐奥和罗马均表现不佳，四轮比赛只拿到了6分和5分，排在了上半区几乎垫底的位置。而在下半区方面更是让人大跌眼镜，米兰双雄赫然在列， AC 米兰三轮积四分排在第13，国际米兰更是惨淡，四轮只有1胜1平2负的战绩，以四分排在了第15位。在保级区方面，切沃因为被罚分目前已负1分垫底，博洛尼亚和弗洛西诺内以1分分列倒数2-3位。在意甲的射手榜上，最大的新闻就是开赛至今30天后， C 罗第一次登上了榜单，目前 C 罗以2球排在射手榜第5，排在第1的是桑普多利亚的德普雷尔和热那亚的皮亚特克，他们比 C 罗多了2个进球，排在并列第1。不过虽然 C 罗2个进球不算好了，但是他有一项数据非常尴尬，4场比赛下来他以32次射门遥遥领先排在榜首，平均16次射门1个进球，确实比较低效。不过好在 C 罗的进球感觉总算找回了，希望后面他能将进球效率再提升一下吧。下一轮的意甲联赛将在9月22日到24日之间进行，同样会有10场对决，尤文图斯将前往客场挑战保级球队弗洛西诺内， C 罗有望将自己的进球状态延续下去。此外，国际米兰客场挑战桑普多利亚， AC 米兰主场迎战亚特兰大等比赛也非常引人关注。以下是意甲第5轮比赛的具体对决和比赛时间，主队在前，